我在收拾行李，周末要去度假喽。哦，度假。No, 我自己去，不带你。啊？什么？有了！魔杖，这次就拜托你了，范尼。马叔的行李箱了，耶！终于可以去度假了。这里面怎么有声音呀？ What？ 马叔，我也想去度假。No, 不可以，你赶紧出来。范尼呀，远。马叔，我一个人在家好无聊呀。无聊。啊哈，谁呀？我去开门。爷爷，你来了！快进去吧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哦，拜拜。哦，我的孙女月儿。爷爷，你怎么来了？哦，马叔去度假，那我来陪你玩。Oh my god! Oh no! 月儿，我们来做数学题吧。都不想做数学题。爷爷，你稍微等一下啊。月儿。月儿呢？朋友们，你们看见月儿了吗？月儿，月儿到底去哪儿了？哎呀，好累呀！有点困，我睡一会儿。知道你在这儿，走。哇，太棒了！月，爷爷陪你玩玩具吧。爷爷，我来帮你做面条吧。你想吃什么颜色的？我要吃绿色的吧。绿色 ，OK。哇！爷爷看好了。好。先把这个泥塞进去。还要吗？我要很多。再来。好。嘿。
多点面，多点面。哇，发鼎盛。爷爷，你来转吧。好，我来试试。哇，哇，红色的面条。哎，爷爷，要不我们再做一个彩虹色的面条吧？彩虹色的面条，好啊，好啊。橡皮泥很漂亮，很好玩，但是千万不可以放到嘴巴里哦。没错，要记住喽。我们下次再一起玩吧。拜拜。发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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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玩具盒里好多惊喜。